OK， 兄弟们好。我们都知道蜡笔小新的这个联动活动已经出了有一段时间了，大部分人呢这个飞机任务应该都已经完成了吧。但是呢，我现在比较纠结啊，这个飞机的配色到底该怎么配呢？是一身全都是一种颜色，还是不同颜色搭配混起来好看？我现在配了几种都不是特别满意。看一下它还有这个涂鸦啊，不对，叫印花，就是5个角色加一个小白。这个涂鸦的话，我感觉除了黑色比较突兀之外，其他都挺配的。那么到底该选啥好呢？真的很纠结啊！我已经选了半天颜色了，但是还是感觉不太满意。这次呢，再看看这个全白感觉怎么样。 OK， 我们也是直接来到训练场，可以看到这个白色的话，整体配色的话还是挺和谐的吧，但是这感觉有点普通了，不是很突出，色彩不够鲜艳。但是其他的配色如果混搭的话，就感觉有点奇怪，很违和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别的更好的染色方法？我感觉的话，大部分应该都是一整套配一个颜色。那么如果你有更好的想法以及染色方式，就可以在评论区咱们交流一下。